是在变化，咱过着各人的生活。船上彼暗你无住伫楼骹，你的枕头已经拍过搁拍，听就算在休热，一声一声你的名。天像袂忧酸甲，上亲的人想无用作伴，你想袂的鸟只，不知大梦的山野踮伫遐，写予你的歌，挂念不敢讲出声，写写句句做你打拼，做你去对望，望你袂喜欢，发心袂顶达，打苍做事，实在着心内轻松，送予你的歌，歌词藏嘴内底教，家己不望无在无的平安无惊吓，遐过输你的衫，衫两手中的你紧一卡。一领一领，风掠过头鬃，看着的歌。建伟老师跟我们做讲评。好，我先说东东，可以听得出来你的气声的运用跟你共鸣的位置，其实是有西洋音乐的这个色彩蛮偏重的。那在唱台语歌来讲，相对在台语的quy靠上面会没有办法那么好掌握。可是我觉得你也是找到了一个自己的特色，因为整体听下来觉得诚恳感还是很够的，所以你用你的技巧去做到在台语歌上面有另外一种面貌。我觉得我很喜欢你的声音。也希望可以看到你更多在台语歌上面的表现。谢谢老师，谢谢。接下来我们请许常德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泽东老师好。好，就是知道你的身份以后呢，再听你唱这个歌，会有一种期待感。那期待没有那么多我们共同的熟悉的框架里面的另外一种表现。然后一开始唱歌就是会让我会试着不要看歌词听你唱歌，但是会听到某个程度还是要看一下歌词，就是咬字其实可以更好一点，这样我们入你这个歌的氛围就会更顺畅。明白。你给我的感觉就是一个很新鲜的新鲜人进入到一个新的城市，他介绍给我们看这个城市的感觉啊。